这本书是由云云手创坊的林丽云老师他所编著的，这捏塑出生活情趣，就是把你平常生活中啊有一些自拍的一些图片啊、穿着啊，我们用个性娃娃的方式，那个公仔的方式把它表达出来。那要教的是这个钓鱼乐啊，钓鱼的男孩，钓到鱼都很高兴啊。那这个钓鱼乐的图解呢，在这个57页这边有啊，这个有图解。那你也首先要有纸型比较方便做，这后面都有图解。那这个图解呢，你那个纸型呢，就在这一页68页，搓一块图呢，比这个木板还要厚一点的图。那你搓好就是一个椭圆形嘛，可是你用剪刀把它剪开来，剪开来以后呢，把这个纸型放上去，放上去以后呢，你要核对好，核对好，看这个角，这个鞋子的部分是不需要有，因为我们这个都切掉了，到这里都切掉了，你就照着这个，到鞋子这里不用，到鞋子这里不用，这样子这个，然后到头这里也不要，就到脖子这里不用，就这样子给它切下来，纸型把它依照这个纸型我们切出来嘛，把这个土的形状切出来，切出来以后，你旁边的都要用抹水把它整理的修饰的很完美，然后这个裤底压出来，这个裤头呢，这个线要压出来，它有一点弧度会比较好看，有一点弧度，然后你用这个竹签呢点出它的车线，这个车线点点点，这个点出来比较有味道了。那这个牛仔裤呢，它是紫色的牛仔裤，这个都有车线，都有车线。为什么没有用紫色的？因为它这个是表达的是它的里面的那个裤子这边还是白色的，这个车线你要仔细的压，因为要节省时间，所以好。那再来就是鞋子，这两个鞋子呢，这边要沾一点水，这压粘住，啊，这边交接的地方稍微压平一下，然后压粘住，压粘住以后你整理鞋跟这个鞋底压一下，这边鞋跟压出来，然后这边给它瘦一点，因为这个到时候也是表达他穿的是7分裤，不是很长的裤子，这个压那个车线都要压，这个鞋底这个鞋跟这样压出来，这个有一些鞋子的纹路都要压出来，压出来以后你还要用这个竹签把这个点点点都点出来的，这样子，这个要慢慢点。我是有做鞋带啦，鞋带你要先放上去以后再压鞋洞进去，这样子这个鞋带就比较漂亮。哦，你要先把鞋带搓好，细细长长的搓好，这样子细细长长的搓好。搓好以后你粘住了，粘住了以后再往这个地方戳洞，戳2条就好了。就这样，确定有粘住。好，然后它的头呢，它的头部这里，我们搓好一块那个椭圆形的，哦，搓好，看比较光滑的那一面当正面。好，这边有抹水哦，稍微压平抹水，然后它这个头有一点歪过来，比较可爱，这样，然后嘴巴这边给它挑起来，挑一点点嘴唇挑上来，这样，然后把那个鼻头粘上去哦，鼻头粘上去，
搓细长形呢，做它的那个裤管。这个是7分裤，紫色的。那这边到时候就是擦紫色的。那这个裤管你粘住了以后，包住了以后，这个车线也是要压一下。这是3道车线，这个都有沾水，沾水就粘住了。你这样有一点扁扁的，好，然后这7分裤看起来比较俏皮啦。我们不要穿长裤啊，露出一点点里面的白色的。白色的是袜子。好，这边这样子给它粘住了，包起来。这是7分裤，然后这边上他穿的是背心式的牛仔裤，这边就粘住。粘住以后呢，这个车线你又要画出来了哦。这个车线，这个压画出来以后，再给它点点点，再给它点点点，哈，点点点完以后，它这边有吊带，吊带现在不能做，因为手还没有做。吊带是在手它的肩膀上面，所以你手做完才能做吊带。这边沾水，然后这个手的上半段呢，粘到这里就可以了。你压住，粘住了。然后这一边的就比较短，这一边的比较短，因为这边的它是有透视有角度的，哦，这样子。这时候这个吊带就可以做了。吊带呢就搓细细长长的嘛，就从这个下面压起，然后工具往这个地方压进去啊。然后你做这个鱼要先做起来让它干。这个鱼怎么做呢？拿一块土，两头尖，然后弯弯的弯起来。这个尾巴就剪开，剪开以后呢，这个头部这样一压出来，就头部出来了。头部出来以后呢，你这个地方压嘴巴，然后眼睛就是歪下，然后这个背鳍你就这样捏出来，就是背鳍。那你要的话就剪一些纹路，哦，然后你这个鱼鳞，你这样子用牙签随便点一点，这样子，到时候你做好以后就粘上去了。粘上去以后，你再做一下那个背鳍，这个是背鳍，然后再粘一下护鳍。那这个尾巴有纹路，就这样子压一下纹路。这个鱼做起来，等一下，双手剪一条，搓一条长长的、细长的，那双手细长的，好，我们搓起来都会很自然而然的两头尖。两头尖，你就把这个尖的弯进去，弯进去以后，如果说先做这一个，它的大拇指都是在上面。这个手你要经常剪才会熟练呐，啊，这样弯起来，然后这边，它手腕这里要剪，你手腕一剪的时候，这整个这个味道就出来了。那比一比看，这边应该剪斜的，哦，先这样预备好。这个2只手的位置呢，都给它预备好。我还没有确定，还没有粘住，因为这个筒子，啊，你一个梯形的，然后这个带子呢也已经都给它粘住在里面了，这梯形的。然后你确定好位置了以后，你才抹水把它粘住，粘好以后，你这个手就可以拿起来，确定位置了，你这个就可以压粘住了。确定位置，这个手应该在上面的，哦，这样子确定位置了，再给它粘住。粘住以后呢，这个水桶它有一个底，你要压好，
这样子有里外的分别才好。这样，然后已经做好的鱼，你就给它粘上去。这个鱼跳出来了，所以这个小男孩呢，他就叫出来了。这样子把它粘住。再来呢，很多的水，那个喷出来，这个鱼都要靠水才能活嘛，所以这边有一些喷出来的水，你再给它粘住，水滴型粘住。这个袖子交接的地方呢，你一定要处理，这个要盖住，这个是，然后你也是压一下，这个到时候擦颜色，这个都是衬衫的袖子，这边交接的地方都要处理的。多出来的切掉，这个就是这样子盖住。这边这个头发呢，就压在下面，压在他头的下面这里，压下去就好。然后这个帽子你弄一块薄薄的，我已经给它抹一些水，这样子把它，这个地方有一点，就修一下好了。这个把它包住，包到耳朵这里，就盖住。那这个是好像是那个草帽啊，所以有一些纹路，这个纹路你要慢慢的点，慢慢的点，你可以翻过来，就是这样点，就是这样子。这个帽子如果没有盖住的话，你要再补土哦。这样子点，要耐心的点。这个头帽子都盖到眼睛了，然后再一块一块这样薄薄的，也没有很薄啦，也是有一点厚度，做它的帽檐。帽檐呢，你沾水，然后就是一块这样子的土，要盖到左右都要顾到。然后这个也是有纹路，这个纹路这个都要花一点时间去压纹路。这个都要很耐心的去做，然后你要有一点弧度。那头发呢？你如果觉得头发这样子好像不够，你可以帽子整理好以后再加头发。这个帽檐呢，可以稍微扭转一下，不然太硬，感觉太硬了。那这个头发，这个不要感觉好像秃头，你可以帽子戴上去以后再补一些头发，这个补上去都很简单，很好补上去的。这个补上去会比较不会看起来比较年轻啦。头发多一点是比较年轻啦。这样擦颜色呢，我们就准备塑胶袋，就是调色盘、面纸、吸水用的，这个是水，然后亚克力颜料。我调，我现在想先从那个他的衬衫画起。那这个衬衫，呢是大部分我们做这种娃娃，我们衬衫都给他做穿格子的，就横条跟直条的画，然后直的、横的这样画。画的时候到底。这个要花一些时间哦。这个领子也一样，这个它里面的衬衫。还有这个水，这个泼出来的水一点点蓝色的。好，这个花一点时间画。这个鱼呢，就直接擦橘色的，先从上面它背那里颜色给它深一点，然后稍微
笔洗淡一，然后再慢慢的刷下来，慢慢的刷下来，再给它洗更干净的，然后就这样刷下来，让它有渐层的变化，这样就好了，这样就好了。然后这个水桶呢，水桶是灰色的，因为它是铁嘛，然后我们用灰色的来表达，那就是一点点的黑。哦，这个黑色要一点点就好了，一点点的黑，然后白色的多一些，一点点的黑就好了。这个就这样一个角度画一个角度，就好像这一边啊，这一边的画，就跟鱼一样，画一边就好了，画一个角度哦，然后这边的就是淡淡的把它刷，用水刷过来就好，这样。如果觉得不够明显，再补一下深色的。这水桶，这后面可以稍微补一下。帽子补一点点的土黄色，因为这个咖啡色太深了，你再怎么补，它还是不会跟头发的颜色一样。你就这样淡刷过去，有刷过的颜色呢会比较自然，不然真的是硬邦邦的。好，这边这里面也是要刷一些，刷过会比较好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个衬衫还要再给它补这个线条，它是格子的格子布。这个都要慢慢仔细的画。然后它的裤子这边都是紫色的，这个都是紫色的，可以拿大一点的笔来画。这个都是紫色的。嘴巴呢，擦一点那个粉红色的，腮红也是，就干刷就好了。干刷，淡淡的。然后你雀斑呢？雀斑我们就是用那个牙签，然后沾的这个笔沾咖啡色的，然后再这样子5、6点就可以了，不要点太多。那万一说你擦颜色的时候不小心去碰到手啊，或者是像我刚刚紫色的碰到手的时候，我就用那个，我就让它干，不要急着去把它洗掉，然后你就拿那个美工刀把这个，因为亚克力颜料很好处理，它干了以后你就轻轻的把它抠掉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它就干净了。